年关将近，今日上午，国民党籍台南市议员林彦柱与服务处举办前总统马英九新书签名会暨执政春联活动，吸引大批乡亲涌入排队，顿时把七楼挤得水泄不通。而马英九一到现场，不仅抽出萌萌猪公仔给购书民众，还加码大跳海草舞，所以动作有点生疏，跟不上拍子，但还是使出浑身解数，大展亲民形象。像一颗海草。面对媒体询问是否支持韩国瑜参选总统，马英九则说：“如果韩友愿意出来参选，当然好。就这样，如果愿意出来的话，当然好。他现在非常辛苦，高雄整个气氛都改变了，我相信这是一个好的开始。”而记者也再度追问是否有意愿再度参选总统，马哲笑答：“谢谢关心，谢谢你的关心。好”好，谢谢。至于参选台南市第二选区立委补选的谢龙介，也到场促销马英九新书，引来不少支持民众高喊“动算声不断”，还要他签名，人气一点也不输马英九。猛啦兼塞口啦，刷短新红包啊！那来这边跟大家拜个早年，拜完了以后，就是大家也有很多在我选区里面的亲友，他们也都愿意帮我拉票，我就谢谢各位乡亲呐，对我们会全力以赴。谢龙介透露，过年后他将与韩国瑜合体，要用实际行动为台南、高雄的农渔产品来代言。林彦柱则是邀请多位书法大师在现场书写春联，要让民众过好年。那民众也已经习惯都知道，彦柱那特当的过年，拢会伫家呢啊，古板的瓦当，然后来上的春联，还有门脸，那呢还有免费义剪按摩，大家都还蛮踊跃的。会后三人也一起向民众拜早年，希望乡亲能求得好彩头，万事顺心。祝各位乡亲许多新年快乐，万事如意，大赚钱，赚大钱，钱大赚。祝咱台南所有的乡亲，会当呢新春如意，大发财啊！总统来，议会来，台南大发财，勇敢来拼通路，和龙溪民都讲来过八道，祝福大家大吉大利。现在你家祝福咱台南的乡亲吼，伫金猪年，大家呢拢赚钱赚大钱，上届重要是三月十六，你选举一定要到咱勇敢来，好不好？绝对卖出去！我相信龙溪民笑嗨嗨，咱就大发财！祝福台南市民大家咧新年恭喜快乐，大发财！新年快乐！新年快乐！记者刘耀明、杜卓华台南采访报道。